是啥？难得呢，今暝日啊，互暗号的甜食，好冇？暗号的天妇。特别系攞見好。嘿啊，等來到一個客家莊啊，來行了，看一下一片的好山、好水、好風景、好天氣哦。總唔得講好風景啊？風景有啦，係咪？風景有啦，總唔得講風水啦。總唔得講。啊，你講風水係風水係跟買嘢呢所在一門風水。你觀眾朋友有好多嘅哦，風水同天氣冇共用哦。今暝日來甜心有請到嘅來賓呢，同以往嘅來賓完全冇共用。啊，今暝有請到嘅來賓啊，嗬，係專家中嘅專家。我嘅咩係來賓咩？人前小姐都嗌來賓按腳數。好風水啊，好風水啊！是，也就係我哋今暝來賓，歡迎張偉忠老師。太大好啊！老師好。這個地方好風水哦。對呀，我今天就是想說。後有山，前有遠景。前有遠景，哪裡有？龍開闊，龍高，虎低低，而且重點是坐北朝南。這個地方我告訴你故事的。好，這戶人呢，哈，他們在早時期的時候，等一下，我們這個叫做清前地，牆前梯，牆前梯，慢一點，牆前梯是選任務，你好，客家任務，客家任務，學甲巴，係客家話，係。任務一，誒，水七加一個一，水七加一，不是加一，你認真一點好不好？水七加一，水七加個一。水七加一，係隨自己的意思啊。隨家己的意思嘛，隨家己的意思嘛。我第一個咪要隨家己的意思，隨家己。我講下，要講好，要講好。隨家己的意，隨家己的意，隨七加個一，隨七加個一。係，好。你問你，本顯聰明，係，任務三，以後純順，啊，再講順，以後純順，差點在接吻了。我好想看哦，我們觀眾朋友們好想看哦，快點接下去。哎呦，今暝照你吼，我高三關啦，一天就任務吼，三位總線都係以後純順，但係啊，你去挑戰任務之前，我要先來學5句客家話哦。健康啊！你睇下嚟到啊，元福宮頭前嗬，一個陽光啊廣場。哦，你係廣場嘅所在，廟坪。係廟坪。廟坪就是沒有什麼東西。廣場。廟前面的。廟前面。廣場哦。廟坪哦。嚟到當然啦，嚟到廟後一天就來拜拜。寫落手機嚇，呢個三行路街啊。三行路街喲。我呢條短細嘅路街嗬。行量健福的就多哎，那還有唐人宮，我是有聽人家講過說這個永福宮這間宮廟非常的靈驗，然後就趁這一次剛好拍這一集的那個外景，我就來祈求一下，因為我最近就在祈求啊，跟老公的感情啊能夠越來越好，長長久久。然後最近有在想說第2胎的計劃，聽說裡面有祝生娘。啊，你跟你老公的八字，所以我今天特地來請到老師你來呀。子女宮我都已經之前看過了，就算接吻都有懷孕了，因為子女宮很旺，好不好？好了，牽手也會。阿亮，你自己有沒有算啊？這個廟非常靈驗，我剛剛說這個籤有沒有？哦。河道看看結成完，此事必定兩相全。是。回到家中寬心坐，妻兒鼓舞樂團圓。哎呀。這好像你回到家還要鼓舞，還要跳起舞來，就是說很安心的意思。對，那家裡面整個都老婆幫你照顧。妻兒怎麼？妻兒怎麼念呢？客家話。妻兒還是妻兒？都可以兩個。不用之不用之不用之不用的太太。不用。兒就是子女啊。子女啊，子女。哎，不用子女。老師，你的鼻子稍微用力一下。子女。對。子女。啊，對哈，有字。有史以來最好笑的一個。來看啊，講到家庭，我們來家庭。
家庭，哎，家庭，家庭，对，对，夫妻，我们讲公婆，公婆，公婆，对，公婆，公婆，公婆，我们这个公婆不是讲北京话讲公婆啊，对，我知公婆道，是不一样，但是蛮好记的。我们是老公老婆哦，简称为公婆。那你们公婆怎么讲？公婆，客家话公婆。哦，那是嘎公嘎鸟。哦，那学历好，学历好，简单点好，公婆。你听到多加一个字就不要，是不是？父母亲呢？雅儿。雅儿。也差太多了吧？雅儿。雅儿。雅儿。哎，雅儿。雅儿。哎，你要俏皮一点，你怎么讲到雅儿都这样？雅儿。雅儿。哎，雅儿。没有鼻音。雅儿。哎，雅儿。好嘞。好。小孩的聲音呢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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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。聲音呢？聲音呢？哎，好。哎，你嘴巴稍微撕裂一下。聲音呢？哎呦，不成就聲音呢？聲音呢？好。和那種火腦。火腦。太離譜了，太離譜了，完全連接不了。火腦。哎，火腦。哦，眼嘎。眼嘎是吵架打架叫眼嘎。眼嘎，你不要说是我们是两个男女是小冤家，不是那冤家。我们眼嘎是吵架打架，它和乐相反，叫火腦。不是火腦，火腦。哎，眼嘎。哎，我们看到这边好多的房子啊，屋，哦，这个好记哦，一个字而已，就屋子的屋了，屋。赞美中正义喺台时呢，数字年就低嘅。体育任务以后纯属嘅地点，就係喺龍潭山下嘅和順田，一片係喺三門水庫水源保護區，水特別強烈，種出嚟嘅和順有機摩托又香又甜。一體管嘅任務嗬，就可以愛後輩讓佢改和順，任務成功嗬，就有太傳宗嘅事了。哎，老師。在那邊等我們，小玉，哦，快趕好，那你等，要等一天哦。他說總算等到我一天了，是吧？不是啊，他說剛剛要帶我們去田裡啊，總算等你一天，你真的是。等我一天，哎，寫了出金不寫。你假耶，哎呦！這今天是在田裡面呢。打拼一下，工作一下。打拼。這個筍呢，茭白筍一定種在田裡。對。一定需要水。哦。所以先教你水怎麼說。好，水。這個好學。水和漂亮一樣嘛，哈。水。有沒有？再來。水的相反的。火。不是火，是火。水。好。今天我們要採的呢，就是茭白筍。像苗栗人他說高順，苗栗人講高順，這邊在地人說我順，你們客家人為什麼不能統一一下呢？因為每一個地區的腔調不太一樣嘛，哈，哎，請你不要那麼躁鬱好不好？拜託你。我是希望你們能夠和和樂樂的，就是整合。來，我順，你不要發火。高順，高威。茭白筍呢？我們另外一個說法，就這樣子，迷你退。哦，我們在，哎呀，來，小來，等我們跟着那個筍再來對照一下，像不像？好，這樣再來像。好，接着呢，我們今天要用的工具，我們叫嘎拉貨。法國話的嘎拉貨。哎，你不要凶我們的觀眾朋友好不好？說的嘎拉貨。你真想不想拿通告費啊？哦，對。客家話不好好學呀。嘎拉貨，工具的嘎拉貨。嘎拉貨。那今天有什麼嘎拉貨呢？無廉咩？和廉呐。割到的無廉。差太多了吧，跟國語了。無廉咩？鐮刀就是鐮刀了。無廉。再來。哦，這無廉咩啊？無廉咩？就這個。斗尾，這個簡單。斗尾。再來呢，還需要的，他手割到呢，需要這個東西。手會割到，對不對？這麼粗重啊？
很出众啊。哎呦，跳过去吧，别弄好了。啊，不行！哎，他们也是这样辛苦来的，所以我们才有那个，对不对？享用这个茭白笋呢。树蜡呗，树蜡呗。手套蜡就是套进去。哦，树蜡呗，树就手的意思。对，树蜡呗。树蜡呗，树蜡呗，树蜡呗，里面一手。我买一束树蜡呗，小心。哦，还有呢，一个两只。哎，要遮太阳的，遮太阳的，遮太阳的。立马，立马。大家好好学客家话，你讲什么？我就客家话你听那一句，立马不一样的。它这个水质好，对，这水质好，可是它没有甜度高吗？怎样的感觉？要不然甜甜的，甜哦，脆脆的，脆的，你不用喷口水喷到我脸上。哎，老师怎么这样啊你？老师你要割怎么对不对？哦，也不是我。我跟你讲，我先示范了，好不好？我先示范。哎，要遮太阳的，遮太阳的，遮太阳的，立马，立马，大家好好学客家话，你讲什么？我就客家话你听那一句，立马不一样的，不是立马的，哦，立马，马上的意思哦，对，立马，不是那个，你是想到哪里去了？是斗笠的笠的。哎，咱们种先生啊，人意見要按到喏，因為從老人家佢要按路數，日日天上吹啦。小雲家不家種嘅禾筍嗬，做嚟講係規則成行嘅，品質清好嘅哦。小云，不能乱割，对不对？因为现在它的时期是几月？大概到几月？一斗呢都一斗呢。出產咧，差唔多中秋節過後，半夜半過後，半夜半過後，中秋節過後拍出的時間。所以現在這個時期是2/3，可以邊講邊割嗎？可以啊，不是這樣子割哎，對，摸青菜割，趕快教一下來。這個要用刀，對不對？來看入邊，你包皮哦，還有hello誒，我用反而覺得，入邊我得把你包皮我冇。我唔好包皮啦，你包皮唔係包好啊！我出牆，我係老誒。啊，他是爆掉老料。老人家吼，全部一個兩種嘅黑乳料。哦，他們老人家要割這種，對不對？係。佢從我哋鄉上嘅吼，我哋鄉上嘅。還有上一個兩種呢？哦，就是老師跟解釋一下，他說有爆裂的有沒有？是老人家的老料的。那我不喜歡。哦，你要我屬於年輕人對。啊，可是老人家都喜歡割這種的，我們老人家都喜歡割這種的。我老人家喜歡看這種。它乳料。哦，它油料。對，比較有肉。那你們自己割，你們老人家自己割。有分量。老人家自己割，我們屬於年輕的 OK。哦，包括了嘅禾筍，因為肉較多、較重稱，故所老人家較好啦。唔過啊，小雲就會重質不重量，一個嫩嫩的好筍，較冇按粗，唔過食起來較香甜哦。這個就係我提陳市場看到的炒肉絲，炒肉絲對不對？哎，禾筍。好，我包括了不能哦。哎呦。輕而易舉，小心嘞，清潔料，不怕的。沒有，他從小家裡是用那個小這幾個哦，好美哦。可以吃看看嗎？等一下。做的。哎，很懂弄啊。很懂弄哈。小雲，我知道你們家是完全是採無毒的，對不對？對。冇錯嘅。剛你講，那所以可以直接這樣吃嗎？做的。那這怎麼吃？直接這樣咬。來賓享用一下，那麼辛苦，對不對？踩在泥濘裡面。去挑嗎？不要做，可以的。它沒有碰，它這個水質好，對，這水質好，可是它沒有碰。甜度高嗎？有沒有？要吧。哎，你這樣子，這個賣相好像不太好。對啊。怎樣的感覺？如何？要吧。甜甜的。甜甜哦。脆脆的。脆脆的。你不用噴口水噴到我臉上。哎，老師怎麼這樣啊你？很失控哎。有沒有什麼什麼沾什麼油？有啊，沾這個水。這麼快？可以的。OK。吃鹽甜，吃鹽甜。鮮熬嘅禾筍嗬，就係又脆又甜，也是可以來到身體，將香素嘅多嘅又脆又甜嘅調味藥。接下來兩殺準備愛做細料，我留一幾片嘅禾筍個青青，爭上高關咯。啊，頭都有講吼，我上下都安泰吼，都家人都恭喜人哋，我天白看到
原来茭白笋田是这样子的，太感动了，一生一就一百，所以我听人家龙塘，客家中上行哎，割下我人生中的第一只茭白笋，有杠通哦。有干中，嘿。那老师你要割整片，对不对？哦，也不是，我配合一下就可以了。我跟你讲，我先示范了，好不好？我先示范。对，标准动作。刚刚小云有教，那你要协助我，好不好？待会换两次。对，调过来。来，客家甜心，人生中第一个茭白笋，跳一跳，我的里程碑。跳一跳我这样子吗？斜的会比较好割。哦，拿出来给你看一下。哦，哎。然后呢？过来用板处理。而料理莴笋當簡單，就可以讓老婆嘅學學見薄到做唔得再個薄嘅，一泡泡嫩嫩嘅部分啦，也就可以ăn食嘅莴筍了。哦。呀，那不上用，还比较一起，小太少。好了，换我了。重整一下，它应该要这样子的，对不对？客家甜心嘅初體驗，看起來吼有啲會落差咯。撒下來，然就看讚美中先生嘅表現了。我想應該會比甜心較好一些些的哦。那這個又可以，不能太低哦，不能太高。我剛剛割太低了，對不對？對，所以你這個技巧。斜的。有沒有？難怪。動作要慢，動作慢。還滴那個甜水哎。對，不急，這個東西不要急哈，不要急。很慢條斯理的，你也知道我是個溫文儒雅的哈。哦，厲害了，有力哦。厲害了哈。然後撥開，慢慢的撥，不能慌，一慌就出事情，知道嗎？可以切短一點。可以切短，不能慌，好不好？會不會太多？要注意安全，好不好？這年輕的就會比較瘦一點。對，輕輕的。他的身形就會比較有曲線。來，真的是。不是，我看剛剛我說美人腿，看有沒有像？等一下，光先插在那個。看有沒有像哈？來，這張。這邊哈像腳光，像那腳光，小腿前面的腳光。對，你沒到大腿。邊左邊舉，好不好？就小腿那邊，就腳光。這邊腳囊肚了。腳囊肚，有保養。有像美人腿啊。有哎。大家想，不是他要來學客家話嗎？可以啊。怎麼換我在學啊？哎呦，讚美中先生，唔好留到啲順風揸無限，就想3這位哈，想拿到通告費啊，所以3萬張做得咯。來了，齊先生要來復習客家話了。他沒騙你吧？水，沒騙你嗎？水，啊，水，反過來就 for，水 for。對，然後這個，但這邊的就我們剛才割的呢，這個筍叫做莴筍又叫做什麼？美人腿，迷你腿，對，好，第八個，朵，好，還有一個那個，剛剛那個色碟，這個磨梁的，好個，連這個有這個的，鋸齒狀的，然後磨梁的，它有齒啊，磨梁的，這沒有齒，對，那所以這個叫做風水的時候叫做剃刀。就像樓梯一樣的，如果你面對樓梯的話，就是劍刀。所以風水要跟着老師走就對了。好，那這個是什麼刀？這個是講，這叫做燈刀，或者叫做反風水。有很多的門有沒有哈？是這樣進去有沒有哈？對。這個進刀出刀，所以家裡面的門不能夠有這樣彎的形狀。OK 哈。有很光距離啊。好了，剛才你說的用完蛋糕。吃眼甜。吃眼甜。吃眼甜，哦，嫩的跟老的什麼不一樣？老的比較 Q 哦，老的比較 Q 哦，比較彈，比較會有反彈的感覺。等下完畢再給炝色斑。炝色斑，哎，你才割個這一條而已，你就肚子餓了。因為就是肚子餓。你講都沒有講，我就想了。炝色斑，小玉，哎，觀眾朋友來看下。等一下，你嗰啲一個要無手手的啊？再來看下，來，過來哈。什麼黑的啊？你還有壞掉了，不要吃了，哎，那長霉了，是吧？壞掉不要吃，老師。我們要認識。無手手。哎，長什麼黑什麼菌呢？黑穗菌。哦，黑穗菌。黑穗菌，我們客家話，你看它是不是看起來很像泥土？對。看有懂沖奶的。對，沖奶啊。說講用啊，那慫奶。慫奶。慫奶就是唔得的。
那我削掉可不可以呢？削掉。削掉也是一样，就整还在里面吗？这个我们这一般都没有拿来吃的了啊。看你这冇拿来吃的了。就是判别好的跟坏就对了，那自己要谨慎。然后这个是有葵是也要18，然后有18一点点，18一点点，开始要长菌了。对，其实它是一种活菌，它是好菌，它是好菌，那可以吃啊，可以吃，可是口感不好。是啊，好像蚂蚁一样哎。我吃过茭白笋有这种黑点的哦，有一点点买到坏掉。它是一种活菌，这半下不好，我们就把它淘汰下来，我们就做腌制的。做腌制的。你那买一个拍熟熟的。螺笋可以做腌制的。嘿，好，该记得去边做法。小云讲吼，因为亚下大家吼较见识咧，像一种吼有污点的卖相较唔好，就自家留点卤起来食。也是迄家着自家发明嘅素卤菜哟，而且用盐卤1礼拜，各位拿出去晒热条晒早嘅过后啊，就做得保存长久哦。根本嘅大家一点都不认真，完成任务，见识见教。但係啊，來炸起鹹嘅小雲老家子，還係提示安排嘅當旁派嘅和順泰餐，保證大家冇食過嘅哦。口假牛，口假娘。你好，是老师好，你好。跳到小云等下嚟去摘安尼和順，按今日等下嚟試下個和順泰餐。哦，有乜嘅個貼片咧冇？哦，你和順咧喺外頭咧上行嘅吼，出產咧差唔多到了中秋節，好到了2月嘅期間。就要2、3月咧。2、3月，外頭嘅和順咧比普里比山治嘅較好食，較甜。用你講咯，哦，按你講啊，佢唔好得罪你冇。哦，唔好，先有自信，人們外頭用無毒嘅紅色一種子。剛剛在採的時候，我有講到一個重點，就是無毒的。無毒的，對。對不對？外頭當年都有攀和順節啦。哎呦，和順節咯。和順節，攀得起來呀？哦，攀到外頭咧三行嘅用福宮條。哦，跳到我哋看到用福宮條前，搭棚嘅就係嚟辦天公也要辦活動嘅。哦，天公要辦活動啊。希望咧，你就福卡泰山咧。泰山。係，帶來就三行嘅體驗咧個和順。還個咧和順泰餐。我一瞅下咧，我就覺得真可以，真香咦。這個一定是深藏不露的好料。真的嗎？看一下，我看一下。哦，厲害厲害厲害了！哇塞。的味道。我跟你講啊，夾到一個很厲害。我們剛剛有在那個田中央。壞掉的。黑心的。哎，我中獎，我可以去買樂透了。我一夾到這個。我就是活的。花生米烘掉以後，外面是不是也有一層？那個叫飴。對。那我們的飴。對。那飴和呢醫生的醫啊，是同音，還有救，用來比喻說還有救。那你看我還有救嗎？覺得你沒有救。沒有救。你的飴都沒有。我沒有救，是因為沒有剝開花生。對不對？所以我們現在來剝開一下。黑心的。哎，我中獎，我可以去買樂透了。我一夾到這個。我就是活的。我的水有生命的。所以這可以吃的。對，活菌。可以吃的爽奶，就是爽奶，加益菌，然後黑水菌。哦，黑水菌。有啲農民吼，好好吃哦。真勤儉啦吼。你無嘅落到迄唔好嘅啦，留個自家食啦。要自家食嘅全部會好嘅。美惠姐講啊，一種黑水菌經過實驗證實，做得預防骨質疏鬆、延發骨質老化。故所開始復嘅年下，變到會老幾日到之前，我要做有5點點嘅和順哦。一貴族嘅和順創意料理啊，都係美惠姐家老公研發嘅菜式啦。食到大家講講滾，原來和順做得有咁多食法哦。哦，都是第一次啊。哎。抱一下，愛你哦。從遠看很像麻婆豆腐，是，對不對？這是筍類的麻婆豆腐。是，這都很下飯哦。謝謝老師。剛剛你還在說你要維持身材，對不對？現在看到這哪受得了？這個美食，客家美食當前，就算肥死也應該呀，對不對？厲害咯，哎，厲害！紅呢？我看你湯蒙蒙的哦。我看這湯普通的樣子。可是呢湯有一點咧
故事啦。这个汤有点故事哦。我买个同啊，有个同的面。那个无笋干汤。哎，就是这个宝贝做出来的吗？小白笋干汤。哎，这个远远看很像是那个情人果。哦，对呀，像哦，清爽哦。所以那个大概情人果有点冇看啦，情人果是甜甜的啦。情人果甜甜的，但这个酸酸的。这个是酸酸我翻译给你听，拿过来。煮汤懂合适。他说煮汤非常合适。也很像我们客家菜的另一道汤品——狗力吹管头。我来客家话翻译好不好？好。就好像我们客家菜另外一个汤面。老公。去欣赏贡梨鱼。好，来，先让别人讲，好来，饭挑白殼。啊，饭挑白殼，鹹魷魚，鹹魷魚，飯挑白殼，鹹魷魚。很差一些的。我觉得你今天当我的来宾，我快躁郁症。这是正常的，不是你是宪哥会这样子，康哥会这样子，正常的。不，很勇敢。好，来，我先解释哦，主要是讲鱼。我们这个那个螺笋哈，剥开的时候里面有薄薄的比较白的、很嫩的那个皮哈。对。那我们叫做鱼。鱼。哎，它那个我们叫反挑就是花生，花生你壳剥掉以后，外面是不是也有一层？那个叫鱼。对。那膜叫鱼。对哈。哎，叫鱼。好，那鱼和那医生的医啊是同音。哦。就用来比喻说还有救，还有救。对了，那你看我还有救吗？我觉得你没有救，没有救。你的鱼都已经，我没有救是因为没有剥开花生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现在剥开一下。好，来，我们再念一遍。好来，飯挑白殼，飯挑白殼，係魷魚。飯挑白殼係魷魚，飯挑白殼係魷魚，飯挑白殼係魷魚。嘿嘿，身體睇場歌曲，讚美中啊，幾十年就發跳起來咧。一個有故事嘅螺筍乾，其實嗬係美惠姐老小雲，呢度係睇美國當上面螺筍美食嘅老妹研發的啦。因為遲遲嘅螺筍冇辦法過海關，故所就滷做螺筍乾。冇想到實意外發現嘅好美食呢！雖然有關嘅任務，暫太時有時嘅難事，不過按對年紀較大嘅裝備嗬，製作單位還係當有良心嘅條條嘅標水，算其高關啦。至於天意館隨自家嘅意嘅任務，就係愛到新北市嘅客家文化園區，用2分鐘學會產老話哦。產老話嘅專家盧冠珍係新竹客家人，留產老話嘅下邊客家意象，畫出產老留客家嘅內列作品。希望觀賞嘅人以欣賞作品，身心靈做得表現嘅世界，也做得了解客家文化哦。產老話到底係乜嘅呢？这个就是叫做缠绕画，这篇作品是牛车。哎呦，牛車啊！哎，牛茶。缠绕画基本上呢，就是由简单的线条重复又重复画造，然后树大周至美的时候，然后构成一个图样的样子，然后呈现一个视觉的效果。然后这过程里面，因为它是有简单的线条，所以我们可以达到静心、心神合一的禅的境界。產老話喺美國來啦，目的就係幫畫圖嘅人喺專心嘅畫圖過程地步，幫心情做得平靜下來。暫太時愛看這件東西嘅喎，不過啊，喺畫圖之前，先來學老產老話有關係嘅客家話哦。畫圖就是畫畫哦。畫圖。畫畫。哎，學畫圖。有沒有老鼠啊？畫圖。哎，學畫圖。好，大家畫個動作圓圓的哦。對，圓圈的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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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要念哦。圓圈的。圓圈的。哦。圓圈的。西方諸聖。这个是四方的。哦，四方哦，聽錯了。西方的。西方的。好，來個三角。
三角裤，什么三角裤？三角裤。上到哪去啦？那个没有关系啦。哦，那不一样哦。好，过来，点点点点，点，人家发提督没懂多都是点点点点。点都过来就添一条线。哦，点线面，线这个边规则系面，再有面变立体，立体啊，点线面。哦，两鲜面，点心面，两鲜面。没有，我要帮助我记忆，所以我才讲这些东西。点心面。但你音不准也会扣钱哦。你再扣少一点。点心面，点呢，你用了几个钟头，几个钟头那边啊，几多点？几多点？发图的时间用到的嘛啦，字，好，发那张图呢，做的可能清醒下来，清醒，就会来给你主要带张伟忠老师来要清醒。阿妹哎，但係為跳上跌落嘅過冬而來出外見啊，也是真係係辛苦人嘅甜心，還有吃欣賞了。希望真同學啊，地下做啲老日嘅事麼，點住下來，認真完成衣服哦。张伟忠老師，有沒有感受到這個舒壓的氣息的？哦，剛剛看到這片精油，我就覺得好像那個氣氛氣場好很。請問一下冠珍，這個是什麼？這畫前都要先。等一下，淨化噴霧哎，對，然後代表我們身上有些晦氣。應該是說我們在一整天可能工作壓力忙着下來之後，如果我們要來進行纏繞畫之前，我會先讓大家做所謂的舒壓跟放鬆的一個畫的狀態，這個非常重要。就是我們纏繞7個步驟其中一個就是要放鬆。好，那我們就輕輕的搓，然後眼睛輕輕的閉上，聞一下這個味道。你可以去搓搓你的手，然後把你的手放在你最近比較酸、比較累的地方。張老師非常的辛苦，非常的累哦。是不是摸啊？我需要站在這邊盯着你看，人家就這樣噴一下，你就聞就睡着，你竟然給我睡着哎！這個精油像忘情水一樣，我整個就情緒放鬆。不可以這樣子，我是透過多少的關係。對不對？才拿到這個 VIP 室，然後讓你來體驗，我讓你了解我的任務課到底內容是多麼的豐富。剛剛第一站去，對不對？我們去帶斗笠，去田園生活，對不對？對啊，現在走文青路線嘛，好不好？我好投入，好不好？認真一點 ，OK，加油！好。一般的心靈繪圖的話，我們前面我會很注重我要創造一個放鬆的氛圍，我們才可以專心的在這個畫裡面。是好。那今天我要來帶大家畫的叫做桐花的鑲嵌畫，然後我們就是在你覺得是在中心的地方，你就畫一個圓圈，然後呢，我們就先畫一根直線，然後再加一個點，再加一個點，這是桐花的花蕊，再畫一個直線，再畫一個點，這就好像火柴棒一樣哦。到底要畫幾根呢？你可以依照你自己決定哦，你可以決定你想畫幾根。可是我個性就是沒有關係的嗎？對，沒有關係。那寬度呢？就是因為在禪繞畫的世界裡面沒有對與錯，你覺得你想要畫幾個花蕊都可以。它也是一種你目前心境的反射。是的，是不是 ？OK，我覺得我現在很近。對，你看我像光芒四射一樣，長長短短代表我的情緒，時而高姿，時而高亢。我看看，時而對不對？哦，真的很亂。那我現在要來。習慣之後會再加快速度。哦，不能太快，還不習慣。這個太可怕了。也很好。但無論如何，你的重心都要擺在前面。該同學，張土豪。身體往前，去摸你前面的板子，這樣，然後鑽過去。太近了，感覺。
看我像光芒四射一样，长长短短代表我的情绪，时而高姿，时而高亢，我看看，时而对不对？哦，你真的很快。那我现在要来画就是桐花的桐花的花瓣。花瓣，桐花的花瓣，由一个弧线拉出来，尖尖的，然后再画回来。完蛋了，这个好像弧线这个难道来弧线拉出来？对，再回来，胖胖的回来哦。不过都没有关系，然后你就刚刚你有画几个蕊，我怎么觉得好像有点像香蕉，有点像辣椒啊？哦，没有关系。那每个蕊都要有咯。都要有，是不是？对，每个蕊都要有。那如果像是张伟忠老师，你的蕊比较细，那你可以2个蕊就画1个这样子。听懂了。观众朋友，很能赢哈，看到我们这个画面，有兴趣的话，也请你拿出纸跟笔来画看看哦。那我们来画。为什么它画得像电风扇呢？有大哦，有点热，吹风机哦，电风扇一样大哦。我画的这是什么东西啊？非常的挑战。哎呦，大家讲的真嘅冇唔錯呢，師傅領進門，修行在個人呐。哦，看大家畫嘅啊，完全都冇朋友呢。唔過啊，也就嘅陳老畫，青苔嘅特色，想畫乜嘅就畫乜嘅，只要無數漢字，也係管好做畫題啦，就做得夠管嘅啦。哎呦，張必忠先生，製作單筆對應真嘅有拉後尾啦。冠珍，你学这个缠绕画也是有到国外去学，然后再把这个缠绕画带回是在来。国内学的，是在国内学的，但是这个画是从国外传过来的，但是我本身都一直都是在国内学的。那你一开始你是身心灵的对工作者，那本身很喜欢画画，然后后来就是觉得缠绕画很特别，它可以放松心灵，于是就是把它学起来，然后并把它推广出去。那这整个家庭里面啊，整个家人啊，是不是也都是很支持你的？是家人，每一个都非常支持你。那最疼你、最支持你的人是谁？今天就是真的很感动，就是刚好家里的我的91岁的外公有来到现场，然后他就是他也很感动，就说我们居然可以就是画有一个展览这样子，然后特别前来过来。对。阿公好，喂。这里的风水应该是说哈，这边有财位阿公，然后他那个出去前明堂开阔，那12800。谢谢了，阿公谢谢哈。你看那么贵啊，打个折好不好？拜托，好险恶。不是啊，阿公好，阿公来，有请阿公来。不是，你拿回来某里某猫把给堵死。我别听了。你这个人，带走。不是，你知道吗？我刚看到观众阿公的那一面的时候，我真的是很感动，身体非常的硬朗。91岁的阿公。你这不能拿着。没有，等一下了，我要讲感性的事情，因为刚刚，因为我刚刚在那边看到阿公的时候，我真的是很感动，因为我自己本身也是学艺术唱歌出来的，所以经有家人的支持，我觉得相当的重要，所以。阿公是家里面最疼你的，而且现在阿公已经91岁，这么的高龄了，对，然后亲自从家里，然后准备跟大红包，对不对？祝福你的阿公，好，谢谢，恭喜你，拥抱一下好不好？一时厌，一时厌，一时变，一时变，就说这个人不能坚持哦，这一时厌，一时变，老天一了，说你啦，说我对，时而笑之，时而哭之，时而高兴之，时而愤怒之。看到了红包，对不对？看到红包就开心之，红包被拿走就哭泣之，一时厌，一时变。嘿，陳老話真嘅都有意思呢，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咪做得來試看下哦。第3關嘅任務係編寫聰明，老編寫要慣輕，愛完成任務咪要看要拉錢，學嘅會冇唔錯，就係愛學滑雪。任務完成後，唔單止有通過費，還有滑雪招待券哦。張必忠先生，你看加油的位啦！嘉伟，我們現在學滑雪，那基礎的動作我們要怎麼樣做比較安全呢？我们会建议初学者的话，在一开始的时候上这个机器，那你先把你的2只脚放平行，这样放上，对，放平行，这样。对，我们先让它适应这个滑雪机的速度，然后推这根杆子，那你这边往上，可以享受一段小小的滑行的感觉。哎呦，厉害了！对。那如果等到习惯之后，我们会再加快速度，
哦，不能太快，还不习惯。这个太可怕了。对，如果你想要让你的速度慢一点的话呢，除了让我控制这台机器变慢以外，你也可以把你的两脚变成三角形，小腿往内夹。小刹车对了。对，刹车。是。OK， 了解。卡住之后就请你往上走。那为什么会越来越开呢？你要把它放平才能往内，放平，把它放平才能往内。往内。对。然后两边这样子。好，推开。对，很好。那无论如何，你的重心都要摆在前面。阿妹哦，站前上唔开生意地位啦，教练哦，险都不吓死呢。那我们现在进行转弯的部分哦，转弯的部分。现在先把你的两脚变成三角形，对不对？维持三角形。手打开，用你的右手完全去摸右脚，又摸右脚，但把你右脚的 edge 边边翘起来，边边翘起来。一直上去啊？你就会往左边走。我试一下，手打开，左手去摸下面，左边的 edge 翘起来，去摸你的脚踝的感觉。那我们这个是为了让你感受到重心的转换，所以我们要去摸这个地方。那把边边翘起来，会控制它的方向。有没有转弯的感觉？我们两个好挫哦，怎么会那么挫？张老师，刚刚教练所教我们的基本动作啊，像转弯啊、正板，还有刹车，你有放？冬茶，还有冬茶，补充对不对？老师补充。中拱茶，就往下，冲往下。这个中拱茶，好。嘿，这是3个基本的动作，等一下教练验收。我们 OK 的话呢，就都做得做嘛个呀。最重要拿到桶高飛啊！他听得懂他的通告费。好了，好了，收起你的崩溃。啊，接下来开始。好，基本动作。那我们要先刹车上去才可以俯冲下来。刹车上去是不是？要刹高，然后才能冲高，冲很快。天哪，我一个女孩子，冲下来。在下面滚就不要太高好不好？好，脚先卡住哦，卡住。对，卡住哦。脚先卡住。哎，你在干嘛，学员？同学。我已经这个了。来，把小腿往内压，三同学。后面还有一个。上土好。好，我们到达最上面以后就可以准备开始补充了。那补充很。会太重了。不会。那看到前面那根杆子有没有？我们要穿过去，快到了。上不去。这个，然后慢慢的变成2根直的，往前，身体往前去摸你前面的板子，这样子，然后钻过去，可以去拉杆子。海軍啊，望嘅哦，看人嘅姿勢嗬，捱本80分啦，做唔得再個嘅哦。只你站前上嗬，捱看下你先本休息下，先嚟學下夾法啦。踢仔，流線，哦，動人哦，笨人，流線檳榔，哦，再衝下來，俯衝是中拱下。中拱下，轉彎，好，維持平衡啊，平分，轉彎平分，就是他幫助的嘍。教練呢？高練，怎麼高練？欣賞，好，練這個東西不要怕跌倒，好來。唔驚跌倒，像我這樣唔驚跌倒哈。唔曉爬山嫌行彎，老師你再念一次。我分開來哈，唔曉爬山嫌行彎。嫌咩合適啊？嫌行彎，再做，唔曉爬山嫌行彎，
好，晓流线向线班，晓流线向线班。这不是什么意思呢？其实这一句哈，是我们最怕你要划船就不要怕路会弯。不是，这坑啊是我们是小溪啊，乡下人，我们是乡下小溪，以前都是划那个船用的。对。他不会划船的人，这特别借口特别多了。哎呀，那个太弯了。怕热的不要下厨房嘛，对不对？怕热的不要。怕烫就不要嘛。一样，怕烫不要喝汤嘛。所以不会，对不对？不会滑雪的呢，就嫌雪会滑，雪太滑了呀，不行的。那就是说什么？功夫不到家啦，嫌东嫌西，意见一大堆啦，不到家才会这样子。好睇客家话，现在个本站先生亲密100几飞，看100嘅中国下系咪做得成功？大家注意了。哟吼！恭喜詹美忠先生总算成功过关嘞！不过我想要请问一下老板哈，在我们台北市这个内湖的地方，怎么会想到在这个地方开这一间滑雪的学校呢？对，因为我们台湾人对雪啊有一种很大的憧憬，然后都想要出国去滑雪，但是又不会。我就是这样。是，所以我们就想说开一个滑雪学校，作为出国滑雪的一个先修班，能够让国人呢在出国滑雪前就可以学会滑雪，那就可以到滑雪场去快快乐乐的学滑雪，就可以玩滑雪。那老板，你在这个地方，然后设这个滑雪道，那是哪一国的人发明的？然后这个是安全合格的吗？滑雪机呢是荷兰人发明的，那当时是为了训练奥运的选手在夏天可以练习。对，那我们的机器呢是从美国引进的，那它的速度呢从0到50公里，它的坡度呢从18度到23度，它是完全仿这个雪况而设计的，非常的安全，是。棒。这个好像是给表现最好的，对不对？对，谢谢。表现最好的，那就是肯定是您是最后表现的不错，后来对不对？是，但是开低走高，对，但整个平均分数是平均分数还是在在我身上，天哪，好感动哦！我人生中也是第一次练习滑雪。她是女生，而且特别有天分，对，有天分，一开始就学得很好。对，你给他得懂，没有关系啦，反正我有钱可以买呀。怎么这样？好了，感谢老板，谢谢老板，为大家付出。我也呼吁大家，自学能够这样玩雪，有看到这个，有看到这一集的话，看到这一幕的话，然后想要练习滑雪的话，欢迎来到这个内湖滑雪台北滑雪学校，感谢，拜拜。今辈在美中嘅应付挑战，最近做的讲係開低走高啊，唔過總算親密嗬，有驚無險順利嘅拿到嘅通過費啦。大家講識到路學到路，最有心嗬，學客家話唔驚時間太慢。今日節目就到一邊了，因為下下一拜見面了。